嗨，欢迎收听我们的深度解析。今天我们要聊的主题源自一篇蛮有趣的社论。它的开头很生活化，是从一个疫情期间的线上聊天室经验开始的，但最后却引出一个大哉问，就是说，当我们急着拥抱本土这个标签的时候，会不会一不小心反而让自己文化的视野变窄了？没错，我们这次要深入探讨的文本是李文焕先生写的《客家不只属于台湾：一个世界族群的语言尊严》。然后我们的任务就是跟着作者的思路走一趟。你会发现这趟旅程，其实非常奇妙。他从一个 Clubhouse 聊天室里偶然的感动开始，然后慢慢转为一种深刻的自我反省，最后对台湾当前一种关于语言认同的论述提出了非常清晰而且强力的批判。好，那我们就从故事的起点开始吧。这一切都发生在疫情最严重的时候，大家可能都还记得，当时有个叫 Clubhouse 的语音社群平台突然就爆红了。作者也是因为好奇，某天晚上就随意点进一个名叫客家国的房间。这个国度真的很有意思，它没有地理疆界，也没有任何官方组织，纯粹就是一个线上的空间。但作者说，那却是他第一次这么具体的感受到，原来客家这个身份从来就不只存在于台湾岛上，它其实是一张早就遍布全世界的一个巨大的文化网络。你可以想象那个画面吗？房间里的人来自四面八方，有中国各省的，美国、英国、法国、加拿大，还有澳洲、印尼、泰国、马来西亚的乡亲。每个人说的客家话口音都不太一样，视线、海陆、大埔、饶平，腔调里还混杂着各自在地语言的节奏。但最神奇的是，作者描述说，不管口音差多少，只要一开口，那种是自己人的感觉就立刻浮现。对，这就是语言的力量，那是一种不需要翻译就能瞬间产生连结的亲切感。它其实也提醒了我们，客家这个族群的形成，它的本质就跟迁徙还有跨地域是紧密相关的。而语言就是那条串起所有散落珍珠的隐形丝线。听到这里，我其实有点惊讶哦。我一直以为客家文化在台湾的保存和制度支持已经算是很全面了啦，没想到作者反而是在一个国际性的聊天室里才感受到那种语言的生命力，而且他的感受不只是感动，还有一种更复杂的情绪，他称之为百感交集。对，这个就是整个故事最关键的转折点。他发现很多常年旅居海外的客家人，反而说着更流利、更标准的客家话。他们那种珍惜、那种努力想把母语传承下去的态度，让作者产生了一种强烈的对比感。我好像可以理解那种感觉了。这让他开始反思，身在台湾，我们坐拥相对丰富的政府资源，有客家电视台，有各种语言政策，但我们自己是不是反而把这一切视为理所当然了？所以他感受到的不是骄傲，而是一种如同他原文所说的难以回避的惭愧感。而且这份惭愧感没有停留在情绪层面，它催生了后续的行动。作者跟这群在 Clubhouse 认识的新朋友，后来真的组成了一个名叫国际客家的 LINE 社群，固定在线上交流。他们还立下一个很重要的默契。是什么样的默契啊？就是在群组里尽可能不说华语。作者还特别强调，这不是为了排斥谁而是一种文化上的自觉，也不是为了怀旧，而是发自内心的尊重祖先留下来的语言，也借此重新认识自己是谁。这个体验就为他后续的论述提供了最坚实的基础。这种在 Clubhouse 里感受到的全球连结感，听起来真的很温暖。那有趣的是，当作者把视角拉回台湾内部的公共讨论时，他发现，气氛完全不同，甚至可以说是有点紧张了。是的，这里我们就要进入这一篇社论真正的核心辩论了。作者观察到，近年在社群媒体上，时不时会有一种声音，主要来自一部分的客家乡亲，他们主张为了强化本土认同，应该要把客语这个名称纳入台语的范畴里。等等，我插个问题。对于不熟悉这个脉络的听众来说，第一时间听到这个想法，可能会觉得，
这不是很好吗？把客语也称作台语，不是更能团结大家一起对抗外来文化吗？这听起来像是一种包容跟融合，为什么作者会认为这有问题？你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这也正是作者想要厘清的关键。他完全同意，在国际上，我们当然要自信地说，我们是台湾的客家人。台湾客语也绝对是台湾本土语言中不可或缺的一环。争议点不在这里，那在哪里？争议点在于，我们是否需要透过挂上台语这个标签，来证明客语存在的正当性？作者的答案是完全不需要，因为客语本身就是一个历史悠久、传承清晰、拥有完整文化体系的语言，硬要把它塞进另外一个框架，反而会出问题。为此，他提出了3个层层递进的论点。好，让我们来拆解这3个论点。第一个是什么？第一个论点，客家是跨地域族群，而不是地方族群。这就直接呼应了我们前面提到的那个 Clubhouse 经验。客家人的迁徙史遍布世界5大洲，因迁徙而生，因语言而聚，所以从来没有任何一个单一地点可以垄断客家这2个字。我懂了。如果我们把台湾的客语直接等同于台语的一部分，就等于是把一个世界性的文化现象降格成一个只存在于台湾岛内的议题。这就好像说全世界的华语都只是中国化的地方方言一样，忽略了它在新加坡、在马来西亚的在地发展跟它的主体性。没错，这个比喻很精准。所以他说，把客语限缩在台湾的框架下，其实是对客家族群跨国本质的一种误解。接下来是第2个论点，更加深入。语言的尊严来自历史厚度，而非政治标签。这点直接挑战了为了本土而改名的思维。意思是，一个语言值不值得尊重，看的不是它被归类在哪个政治正确的分类下，而是它自己本身有多少文化底蕴。正是如此，客语有自己完整的声韵系统、词汇传承、书写记录，背后还有几百年的族群迁徙史，它的价值是内建的，不需要外挂。这里我想直接引用作者原文一句非常铿锵有力的话，他说：“我们不需要靠挂名台语来为客语争取存在的正当性，那样的正当性既脆弱也短暂。”既脆弱也短暂。哇，这句话说得真重。意思是说，如果语言的价值需要依附在一个政治标签上，那当这个标签不再流行或被取代时，这个语言的地位不就岌岌可危了吗？真正的力量应该来自它自身的历史与文化。你完全抓到重点了，这就带出了他第3个也是最犀利的论点，将客语收编为台语是表面包容，实质降维。降维，这个词用得很有画面感呢，好像是把一幅3D 的立体画硬是压成一张平面的纸，虽然里面的元素都还在，但整个空间感跟复杂度都不见了。这个比喻太贴切了，作者想表达的就是这个意思。表面上，这像是一种我们都是一家人的善意包容，但实际上，你却是把一种具有跨国历史与文明厚度的语言简化成某个地方的方言，把一个横跨世界的族群压缩成岛屿内的次文化。而且这种降维的伤害可能是很深远的耶，它会让年轻一代的客家子弟更加困惑。他们会搞不清楚我们说的语言究竟是什么，它跟其他语言的关系是什么，它独特的价值又在哪里？因为它的主体性在一个更大却不完全精确的标签下被模糊掉了。没错，所以这3个论点，从客家的世界性谈到语言的内在价值，最后点出这种表面包容的潜在伤害，构成了一个非常完整而且强力的论述。听完这3点呢，我好像懂了。作者真正在意的根本不是本土这2个字，而是我们到底该用什么样的姿态去定义跟实现本土。他反对的不是本土化，而是一种不自觉的自我矮化。你说到了核心，作者认为，一个真正成熟、有自信的本土化，从来都不是靠着吞并、模糊或抹平内部差异来达成的。正好相反，它应该是在承认多元、尊重差异的基础上建立起来的。这是让我想起一个比喻，一个健康的森林绝对不是只有一种最高大的神木，
它同时有乔木、灌木、蕨类、花草、地衣，各自在自己的生态位上共存共荣。你硬要把灌木称作小乔木，对灌木的生长一点帮助都没有，反而是否定了它独特的价值。这个森林的比喻非常好，所以作者提倡的不是单一认同，而是一种更丰富的双重认同。身为客家人，我们可以也应该深深认同台湾这块土地，为台湾的民主与未来打拼。但与此同时，我们也要清楚地知道，我们的语言与文化传承，它的根源远不止于这座岛屿的边界。这就回到了这篇社论的标题，也是它的核心精神嘛。我们是台湾的客家人，但我们的语言与文化不止于台湾，客家应是国际客家。没错，这里面有一种很强的底气。对，这背后是一种强大的文化自信，意思是客家文化的价值不需要依附在任何更大的标签之下才能成立，它本身就足够丰富、足够深刻、足够强大。真正的格局是能够稳稳地站在台湾这片土地上，同时又能大方地拥抱我们与世界的连结，不需要攀附，更不需要把自己做小了。好啦，我们来稍微整理一下今天的讨论。我们从一个疫情期间的 Clubhouse 奇遇出发，跟着作者的思绪，从个人的感动与反思，一路走进了一场关于语言、身份与全球视野的深刻辩论。我们看到了一次偶然的线上交流，如何彻底刷新了作者对客家世界性的理解。接着，我们也深入拆解了他反对将客语纳入台语范畴的3大核心论点：客家是跨地域族群，语言尊严来自其历史厚度，以及这种做法无异于实质降维。而最后，我们理解到，这整篇文章传达的讯息，不是要对抗本土，而是提倡一种更开阔、也更自信的文化认同。真正的自信是能同时站稳脚下的土地，并勇敢拥抱你和整个世界的连结。在我们结束之前，想留一个问题给你，让你带回去想一想。这篇文章讨论的是客家语言，但它背后的思考模式其实可以应用在很多地方。在你的生活里，有没有一些你觉得理所当然的在地身份、技能或是一个传统？可能是你家乡的一道特色菜，一项快要失传的传统技艺，甚至是你家人之间才懂的特殊用词。这些东西，我们通常都只觉得这就是我们这里的特色。但如果我们试着去追寻它的根源，去寻找它和世界的连结，会不会发现自己其实是一个比想象中更广阔的网络的部分呢？那些看似非常地方性的特质，背后又隐藏着怎样你从未想过的跨国故事与全球意义呢？